Hello， 我现在出门了，然后现在是伦敦时间下午的3点55，然后今天是跨年嘛，然后那今天我的安排呢是跟同学一起看伦敦的跨年的烟花。那伦敦的烟花呢，其实听说还特别的有名，那我也是第一次看，之前看是在香港看过一次，然后我相信今晚一定很好看。然后我现在刚出门看，我今天穿的特别多，除了衬衫以外还加了一件毛衣。然后等一下，我现在的计划是出去先逛街买点东西，然后完了呢，我再回来再加一条秋裤，因为我刚刚在路上走的时候，我已经感觉到非常非常的冷，所以说我觉得今天也一定会非常非常的冷。给大家看，这是因为我们家的位置在这个烟花观赏区。所以说我今天要戴着手环才可以回家。哇，出来了！给大家看一下，本来我们家这里是一个广场，然后它现在变成了这样子。因为今天晚上有烟花，所以说我等下回家要拿着我这样的一个手环。我现在在的位置是位于摄政街的一个端头，叫 Piccadilly Circus。然后我现在已经买到了我今天想要买的第一个东西，然后接下来我要去其他的地方。本来是想跟大家去分享一下买东西的这个过程，但是真的因为现在是这个新年期间，人真的非常非常的多。然后等一下要去和同学打边炉，等下见，拜拜。Hello， 我现在到了 Chinatown， 然后好久，我现在是在一个叫做峨眉一派的地方，然后拿到了860号。Hello， 我们现在在这个峨眉。我们要点吗？他们说那我点薯香牛肉好了。薯香牛肉，麻辣鸡煲，麻辣鸡煲酸菜鱼，酸菜鱼小的还是大的？小的。就说麻辣鸡煲和宫保鸡丁是吧？哪个好？麻辣鸡煲啊，那个麻辣鸡煲和宫保鸡丁两个不是一样的吗？人家不一样。宫保鸡丁比较。宫保鸡丁比较。还是因为某些。好辣！我现在已经开始吃，给大家来展示一下我今天点的哪些菜。我觉得吃的已经差不多了。这道叫什么来着？薯香牛肉。薯香牛肉有牛肉吗？啊，这一块。哦，真的好辣哎，这个。然后另外一个我特别喜欢的一道，这个叫什么？金沙豆腐。哇，金沙豆腐。就沙沙的感觉。哇，这个好吃。真吗？然后另外一个今天的重头是一个大菜，真的好吃。它这个三个是螺蛳粉里面的。对，麻辣鸡煲。哇，真的好吃啊！哇，真的好好吃，超好吃。然后给大家隆重介绍我旁边这位女士，自称是 DAM 的学霸。我没有说过。未来是要拿 distinction 的人。神经病啊！幽默啊，小李，神经病啊！谁跟我讲说自己是拿 distinction 的人，然后我是一个拿 pass 的人？我要给我50分，差一点。我现在历经千辛万险，我终于回来了。然后今天比较坑爹的是，我平时就过一个桥就可以回家，但是今天不可以，因为桥是这个观赏区，所以说我只能坐了地铁。就明明只有走路5分钟的路，要坐地铁坐2站，然后最关键是地铁出来还要绕。然后现在就是看，这是我们家门口的一个马路。就可以看到，现在路上已经基本上都是人。说了，我现在要回家，把我买的东西放下，然后回家再穿的暖一点。今天晚上我觉得是一场硬仗，因为现在是伦敦时间的晚上将近9点，那我可能进入烟花观赏区是9点半的样子。那我觉得等到那个时间，也就差不多我要站那么3个小时吧，在寒风当中可以给大家看。已经很难了。Hello， 我现在终于拿到票了，然后可以看到那个地方就是一个检票入口，然后再往前走呢是一个安检的入口。
口，然后我旁边的这一边就是我们家，所以说我刚刚是从我们家的另外一口进过来，然后我朋友是在那一边，然后我们终于在这边汇合，然后不得不要吐槽一下英国的这个网络的损耗的问题了，就是因为这一边是我家，然后这一边是我的学校的一个校区，所以说我们之间的通讯完全是因为我的手机连上了我学校的无线网络，这边也要稍微夸奖一下我学校的无线网络，然后在我背后的方向就是著名的大本钟，然后再过了这个桥，就是过了这一栋楼，你的左还是有啊，这一边就会看到伦敦眼。那我们今天是在的是白区，那等一下我们就要会上到这个 Westminster Bridge 这边，然后来去观赏今天晚上的烟花。但是我今天晚上我觉得我已经把我最暖的衣服穿出来，还有特地穿了一条秋裤以及雪地靴，但是我已经感觉到非常非常冷。然后我可以看到有穿这种超级长款棉衣的，我真有看到有女生是光着腿哇，穿的超级短的裤子跟裙子。然后今天晚上拭目以待。Hello， 我们现在已经进入这个区域了，然后现在已经在这个威斯敏斯特桥上。然后刚刚我朋友还有问说这个哪里可以上厕所，然后很人性化，大家看这一边，这里就是厕所，It's free， 是免费的哦。Interesting， 你要 Which one would you like to choose? This one? Bigger one? This one is empty, I'm sure. Okay. Enjoy. 我们现在在这个地方就是整个的 Westminster Bridge， 然后旁后面 London Eye， 这一边大本钟，然后再过去就是知名的国会大厦、议会大厦。我可能再是一个假英国，因为今天我觉得过节的氛围还挺浓的。因为其实圣诞节的话，其实有点像国内的春节，那他们都会回到自己的家里面去过。而这样的节日就是真的大家都出来，所以说今天街上的人特别特别的多。哇，好冷啊！凤梨时间吗？Towards 2019, it's going to be a busy one. The fireworks are literally just minutes away. Left your heart on, that my devil's door. Took his soul on, and the rest was gone. Shook the angel and we are live from London, and it is time to count down to 2019. 2019.
Right then, we're into 2019. London, make some noise. 哇，现在已经是2019年了，北京时间的2019年1月1号的凌晨1点05分，可以看到我现在刚送同学回家，辛苦的安保人员以及我家门口。刚刚真的我觉得好快时间。我觉得这个快我觉得这个快就是首先我想说，从今天出门起床到现在，我觉得真的好快，因为今天要做特别多的事情，然后基本上也做完了。然后想说，从18年到19年，其实真的对于我来说是一个不平凡的一年。那这一年，我觉得真的经历了很多。那我觉得跨入了人生的一个新领域，表演，然后非常匆匆忙忙的来到了英国，开始了我的留学生活，然后经历了语言班的洗礼，步入正课，然后到现在。然后从最开始的语言真的很成问题的我，到现在虽然也有问题，但是我觉得基本的生活是没有问题的。然后慢慢到适应这里的很多的东西，我觉得真的是一大进步。然后我也想真诚的祝愿每一位朋友呢，在2019年都能过得开心，都能活出自己想要的生活。那这次的 vlog 呢，就要跟大家先告一段落了。那在2019年的第一天，在最近时间跟大家分享，非常的开心，爱你们，拜拜。你要干嘛？那该干嘛干嘛。眼袋子出来了。我们这种巨星都不能被拍这个化妆间的，就不能拍素颜对吗？就是太丑了。